戏当中有没有用到什么特殊的一些音效？我记得有一个是登陆月球的一个戏哈，是。然后那个时候就有个时事，就是我们跟日本人在抢那个钓鱼台，好，那我们就把日本人的国歌啊，就是日本人虎头蛇尾，我们就把日本人的国歌，我忘记怎么哼了啦。对。越来越慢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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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把它弄成一个很戏剧化的这样的一个。哦，就是用音效部分呈现戏剧化的。对。哦，所以在做这个音效方面呢，其实你们也是非常非常用心。那最后我要问一个这个不相干的，你们觉得陈汉典演的怎么样？很好。啊，真的。很好。很好，对不对？有人持反对意见吗？不是，反正他现在人都不在现场。你有多希望听到反对的意见？没有，因为他的经纪人也在现场了，好不好？哎呦，也都演得很好，对不对？一致演得很好。好，我们谢谢我们的穿越101的这个音效，恭喜你们得到了音效奖，右边，恭喜你们。